大头儿子小头爸爸，一对好朋友快乐父子俩。儿子的头大手儿小，爸爸的头小个手儿很大，大手牵小手走路不怕滑。走呀走呀走走走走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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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转眼儿子就长大。客轮上的故事。啊，哎，下来吧。卫青妈妈，快把花给我，等会儿开船的时候我再扔给你好吗？哎呀，在船上你可别乱跑啊，要是掉进大海里就没命了。我知道我知道了，你已经说过100遍了。哎，你可要紧紧地看着他，他对什么都好奇，我可实在是不放心。你就放心吧。哎呀，我哎，我会看好我们的宝贝儿子的啊，放心，再见了。这对宝贝父子可真让我操心啊。哎呀，这轮船真的是好大好大。哎，围裙妈妈，我真的在轮船上了。再见。危险，你头大分量重，一不小心人掉下去就要喂鱼了。哎，来吧。小头爸爸你看。哎，保重啊。再见。来说来说呢。再见再见再见，一路平安。再见再见了。哎，怎么像楼房一样？哎，这是什么？啊，这个，哈，这个是饭桌。小头爸爸，这饭桌怎么跟球桌一样啊？大头儿子，这是防备有风浪的时候，碗筷不会掉到地上去呀。啊，如果有风浪就好了，那该有多好玩啊！左满舵，船长在开船。啊，船长在指挥，驾驶员在开船。那我长大以后宁肯当驾驶员，船长不会开船的。谁在说我不会开船？是我。进来吧。谢谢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雷达扫描仪。给你带，左满舵，右满舵，全速前。